手被你轻轻握着，梦渐渐有了颜色，爱越是不舍，越害怕离开。别说话，就这样拥抱着，让时间停泊在这一刻，不要流泪，如果星星会坠落天空，依然还会有云舍，就一生一世相守，爱过灿烂的像烟火，不要难过，如果我随风飞走，我会记得还疼不疼？有点疼。大哥，哎，你别着急，我不疼了。男子汉大丈夫，轻伤。你还逞能？你男子汉大丈夫，你轻伤不下火线，你还想怎么样啊？打架打架，你整天就知道打架。哎呀哎呀，行了，老大，你这不敢碰他了，那都骨折了。你让我跟爸妈怎么交代？啊？你说你要是残废了，你让我跟爸妈怎么交代？钱也花没了，还欠了池大妈15块钱，怎么拿什么还？拿什么还？哥，你别着急，池大妈钱我还。你还？你拿什么还？你拿什么还？行了，老大。老四天天要喝牛奶，没钱。没钱去哪给老四找牛奶？没钱。没钱往后可怎么活呀？你以后还打架不打架了？哥，这回真不是我打他们，是他们以大欺小。哎呀，那个谁，老二，别白活了，跟你哥快点保个证，啊，快点。哥，我保证以后不打架了。走吧，今天晚上吃什么呀？你饿了？我不说饿，我也不要牛奶，我知道大哥没有钱。三儿，你去跟隔壁谢大爷借1块钱，就说咱有钱了还。哦。
你把我的《三国演义》给撕了！我不光撕你《三国演义》，我全给你撕！我让你天天给我看小人书，我让你天天看，我让你不给我好好上学。 错了，要不是因为我在家不会没钱，你别撕了行吗？哥，我就是想挣点钱，挣一分也行，挣两分也行，我就是想帮帮你。你就这么帮我啊？ 你就这么帮我！我告诉你，老二，这辈子我恨你，我恨小人书。哥，这边一分账是 爸 给我买的，你别死行吗？！你干嘛跟着我呀？我……哦，对了，这糖是你给我的吧？我告诉你啊，我不用别人可怜我，以后别往我包里放糖了，还给你。这糖不是我的，你愿意给谁就给谁吧。
行了，别看了。我跟你说，花蕾蕾呀，就是天上的花朵，给你一根竹竿子顺杆爬，你也够不着。我够，够他干嘛呀我？哎，老二，这本岳飞传我给你粘好了。可惜呀，21页缺了一半，我找遍了也没找着。你不留着？你帮我留着吧。有朋友哥看见又会骂我。啊，你先帮我拿着，长大了再还给我。我要是能早点长大就好了。长大是我的希望，只有长大了，天空才是我的。我可以像小鸟一样无忧无虑地展翅飞翔，但是我现在还要现实一点。我同样希望三弟、四弟和我哥都快点长大。我现在没钱，只有去拿别人的牛奶给老四喝。砸住了！把奶给我，把奶给我，给我，举起来！给我，给我，你给我你！小兔崽子你！啊！你谁家的？谁家孩子？你小兔崽子，哪学校的你？啊！说不说？哪学校的？不说是吧？不说好，送派出所去！送派出所！送派出所！什么就得警察管？对，揍他！先揍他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算了，算了，打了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算是我替这孩子求个情吧，啊！部长，您不知道，这是小偷，他偷了我牛奶。他偷拿你的牛奶确实是不对，批评教育就行了，但是不能打。部长，我知道您是好人，您看这不是一回两回了，这都第三瓶了。你看他身上还有伤，我看呐，打也打了，就算严惩了吧，派出所就别送了。啊，来，孩子起来。哎，部长，真不是我跟他较劲。您看，这都第三瓶了，这都撒半瓶了。您看，这个孩子我认识，这个算是赔你的奶钱。这不是，部长，您看，收下吧，算是我替朋友赔的啊，收下。谢谢部长。马玉军的学习成绩怎么样？不好。3岁看大，7岁看老啊！这个孩子将来顶多是一个江湖的草莽英雄。蕾蕾，你和同学交往，不要挑剔一个人的出身，但是一定要学会选择一个人的人品。知道了，爷爷。你多大了还用奶嘴？我告诉你，你再用我给扔出去啊！马学军，老二你别说了。马学军，哎，你就是马学军是吧？啊，这是花部长让我给你带的奶粉。我不要。这可不行，这可是花部长给我布置的任务。我真不要，拿回去吧。你快收下吧。谢谢，不用客气。哎，我不要。哎，我不要。你把奶粉给人还回去，人家给我的，我说不要就不要，你凭什么拿着？人家说了是给你的吗？当然了，你认识花部长吗？你认识吗？那你告诉我，人家花部长凭什么送你奶粉啊？所以嘛，我说不能拿着，书上说的“廉者不受嗟来之食”。那你去偷别人牛奶就好了。我没偷。老二，我知道，你也是为了老四，以后别那么干了，啊？记住爸临走前说的话，他叫咱们学好。你说出来大半天了，腿不累啊？
这弹棉花的有什么好看的？还不赶快上学去？师傅，我想跟您学弹棉花，行吗？弹棉花没出息，赶快上学去吧，年轻轻的。哥，你别打我啊！我伤还没好呢。你跟我说实话，你今天又逃了一天的课啊？课间操我就没看见你，中午没看见，下午还是没看见。哥，我找到工作了，不上学了。你说什么？再给我说一遍。哥，我师傅愿意带我弹棉花，一月给我10块。你敢？哥，反正我学习也不怎么样，就让我工作去吧。我告诉你，哥，我保证不偷不抢，靠自己双手挣钱。哥，等你考上大学，我供你。你才多大点，你挣钱，挣个屁钱！不许去！你明天早上给我好好上学去。哥，咱们附近的街坊。你都戒遍了吧？你还能管谁借钱去？我都看出来了，人家现在都不愿意理你。要是挣钱，也轮不到你。我是大哥。等了你这么长时间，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您看您说的，这么大的工厂，就谁不想来呀？这是削尖了脑袋都想往里钻呢，您是吧？轮胎车间都干不了，进胶鞋车间吧。我不想进车间，我想接我爸的班。一准，您看这孩子多可怜呢，要不然您让他接他爸那班学开车得了。厂里肯接收他，就烧高香了。不是于主任，您还挑肥拣瘦啊？您不念别的，您就念这孩子吧，这一下子爹妈都没了。您当我们念什么呢？哎，大李，哎，季师傅呢？哎，季师傅修车呢。哎，季师傅，季师傅，哎呦，于主任，哎，歇会儿，季师傅。于主任，我给厂长那单子您送上去批了吧？递上去了。你等着吧。好，来认识一下，这是你师傅季师傅。等等，什么意思啊？季师傅，您得带个徒弟。不要，季师傅，您听我说，这是那马师傅的大儿子马学武。别的呢我就不说什么了，我替厂里谢谢您了。来，马学武，给你师傅鞠个躬。师傅。哎呦喂！你给我记好了，师徒如父子，学好是应该的，学不好我可打。嗯，瞧瞧，这是什么？车，再看，是汽车。真给我长眼，再仔细看。师傅，这是咱厂的运输车。你给我瞧仔细了，这是命。你给我听好了，你爹你娘的小命就是因为这车给送的，这车你把它伺候好了，命就是你自个儿的；伺候不好，命可就是他的。这车上一个螺丝帽，那都是人命关天。
今儿这三巴掌让你长个记性，听见了吧？这是什么？是命。叔叔手里提着，叔叔的马蹄铁，对我把重点，我的。大哥，你干嘛呢？反正我也不上学了，留着也没什么用。大哥，你别再往回抢了，哥。稍有是个决心，往后上学这事儿不想了。哥，那你也应该烧我书啊，我学习真没你好。大哥，都是我不好，要不是我，咱家不会没钱的。老二，我舍不得学校。你们仨给我听好了，以后我工作了，挣钱了，够你们仨上学。你们谁要是不给我好好学习，对不起我。四儿，快跟大哥说你们好好学习。大哥，我们一定好好学习。你呢，老二？我。大哥，我也努力。老二，我工作了，下边就是你了。你给咱争口气行不行？别让大哥失望。大哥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我知道大哥是为了我和老三、老四才放弃上学到工厂当工人的。我答应了他，我会好好学习。可我知道，我是没什么指望，只有指望着老三和老四了。师傅，快吃饭吧。嗯，你也抓紧吃，吃完了擦车。好。哎，来点辣酱。不用了，谢谢。来。吃辣酱喽！来，吃点辣酱吧。哎，你怎么没打菜呀？我没换饭票。哎，大姐，你这干嘛？真不用，怎么能不吃菜呢？还长身体呢，嗯？不用不用不用，真不用。等我下个月发了工资，我去买饭票去。哎呀，就拿着吧，别推来推去了。我叫肖红梅，叫我梅姐就行了。谢谢梅姐，但这饭票我不能要。哎呀，就拿着，推来推去的，倒显得小气了。我知道你们家的事儿。我呀是这儿的运输科的调度员，说白了就是这儿的车去哪儿，你们工人该干什么都归我们那儿管。以后你有什么事儿啊，就跟我说。你不好意思说，我替你说。嗯，师傅，老季，对，把茶给我换了。总让我往回捎东西，也不报答报答我。你是开着厂里的车，烧着国家的汽油，走在祖国的大地上，哪样是你的？都不是。为人民服务还要什么报答？什么觉悟啊你？我为人民服务是应当的。总不能为您一个人服务吧？我也是人民的一份子。嗯。
下来！我让你动方向盘了吗？我。哎呀，老纪，你可真行！你怎么动不动就打人呢？他还是一孩子，不对你不会教啊？怎么着，你心疼了？他管我叫师傅还是管你叫师傅？将来他开车上路就是一条人命，是你赔他命还是我赔他命啊？你给我记住了，叫你干什么就干什么，这是规矩。好好的给我做规矩人，开规矩车。你个连车都擦不干净，没资格碰他的五脏六腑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不许掉眼泪，你给我听着，你是个男的，是站着撒尿的，是个男人，没本事练本事，没身体练身体。有了身体啊，练心。我记住了，师傅。别在我跟前哭，不哭了再来找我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老二。大哥，大哥，快点，四儿不行了。怎么了？四儿得急性阑尾炎，被送医院了，你快点。你干嘛去啊？师傅，师傅。喊什么喊？大白天叫活呢。师傅，我二弟过来找我，跟我说我四弟快不行了。大爷，我跟您说吧，我四弟让幼儿园送进医院了。幼儿园给厂里打电话说找我大哥，厂里说没有我大哥这个人，大爷，再不去就来不及了。师傅，我们家我是家长，你就让我去吧，师傅。去吧，谢谢师傅。等等，上车吧。愣什么愣？上车。谢谢大爷。你四弟是急性阑尾炎，得马上手术。签字吧。手术。叔叔，我求你救救我四弟。赶紧签字。急性阑尾炎越拖危险越大。不过我要告诉你们的是啊，做手术固然是为了救命，可手术也是有风险的。风险。你们要心理准备。风险。叔叔，什么风险？生命危险啊！哎呦，我说大夫啊，你这话说的别这么吓人，行不行啊？不就是一个阑尾炎手术吗？您不是说小手术吗？在我的眼里，没有哪个手术是小手术，那毕竟要在病人身上动刀子的。我如果把这看作一个小手术，那就是我对病人的生命不负责任。不是，大夫，大夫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那个什么，我跟他们就是一街坊，您知道吗？昨天到今天。病人，你们四弟跟你们谁说过他肚子疼来着？没有，老四从来没说过他肚子疼。他是一个小孩子，他不清楚自己是什么时候疼起来的，到底疼了多长时间。所以啊，万一他的阑尾已经坏死穿孔，万一致病的细菌在腹腔里大量的繁殖，万一他满肚子都是脓水，万一这脓水侵入血循环，引发脓毒败血症。那叔叔，我求你救救我四弟吧，叔叔。大夫，我听了半天了，终于听明白了。您翻过来覆过去就说了一个意思，这儿要出了事情，您概不负责任，是不是？不是不是不是。那我得说两句。这几个孩子呢，没爹没娘，是孤儿，可他们都是我们工人阶级的后代。也就是祖国的后代，是祖国的花朵，是祖国明天的希望。大夫，您想想，您不能为了一个破阑尾炎就让祖国明天的希望变得没有希望了吧？是不是？所以啊，您对待这几个孩子就应该像对待自己的孩子一样，您抢救那个孩子也就像抢救自己的孩子一样，是不是？哎，
别的我也就不多说什么了啊。万一这孩子要有什么三长两短的，我想您也不会原谅自个儿吧。至于我们工厂的工人阶级，我想我们肯定不答应。茄子，师傅，大夫，您割下那烂阑尾头子，想着让我们瞅一眼啊？哎，麻烦问您一下，那个收费处在哪儿啊？啊，下去右拐。哎，好，谢谢啊。老大怎么站这儿了？哎呀，老大，快走啊！知道吗？我没钱。哎，大妈知道你没钱，不是舍不得，可是大妈，你也知道大妈也没什么钱。什么？刚才我上街道上借了点钱，你拿着吧。这孩子拿着呀。谢谢池大妈，等我挣钱了，我慢慢还。老大呀，心事别那么重，啊！哎呦，别说你了，就是个大人，这也架不住这里个大滚的账啊。那既然说是账，早早晚晚都得还，啊！我知道。还。哎，长大吧，快点长大吧，长大了就好了。老四长成你们这么大，日子就好过了。都怪我，是我把我们家钱花光了。我们家要有钱，我哥就不用工作，就能考大学了。我们家要有钱，我四弟就不会那烂尾。等我长大了，我一定要赚好多好多钱，对我大哥、三弟、四弟，对他们要特别的好。我要让老四天天都是好的。哎呀，长吧，小伙子，可再着急你也得一天一天的长。记住我这句话，你呀，天天都要长，可哪天都不能长歪了，记住了。记住了，季大爷。知道吗？我害怕，我怕小四儿养不大。知道吗？我跟你说实话，我一个人带着老二、老三、老四，有时候我特别特别害怕出事儿，可是越害怕越出事儿。大妈有句话呢，想了好些日子了。我，哎呀，我这，你说这是烂舌跟头子的话，你知道吗？我这，我的意思是啊，实在不行的话，要不把三儿跟四儿送人一个。那个，老大啊。大妈没想好，你知道吗？我就随便这么一说啊，我随便这么一说，你别往心里去。季大爷，您多照顾着我哥行吗？他除了读书，什么都不会。
四儿啊，行了，我忘了妈妈。四儿，咱不找妈啊！你看，我跟你二哥、三哥都在这儿呢，啊！我想要妈妈。不哭啊，四儿，没事儿。我跟你二哥、三哥呀，我们都一起陪你玩。四儿，没事儿，啊！乖，不哭啊，乖，不哭啊，听话啊。疼。四儿，你不敢动啊？你生病了。过几天就好了，啊，四儿。我要妈。乖，不哭啊。不哭了，四儿。啊，咱不找妈，过两天就好了，四儿。四儿，你别哭了。咱没有妈，咱妈没了，你别哭了，行不行？老二，你干什么呀？小四儿刚做完手术。我知道，这叫以毒攻毒。攻个屁毒！你给我滚出去！怎么这么多人呢？吵什么呢？手术后怕感染，不知道吗？留一个就行了，其他人都出去。哎，你们俩先出去留道理，留道理坐一会儿啊。呀，怎么样？还行，好好哄哄他啊，别老让他哭，总哭的话肚子一抽一抽的，伤口不容易好。哎，好，谢谢您。嗯，没事。谢谢。嗯。四儿啊。不哭了啊，好乖，不哭了。四儿，没事儿啊，等你出院了，养好了，大哥带你找妈去，啊。大哥带你找妈去。师傅，买鸡蛋啊？我给你要。不是，你要粮票吗？什么粮票？全国粮票，我有五斤的。全国粮票，偷的吧？哎呀，不是偷的，我们自己家的。你们自己家的也是偷拿出来的，你妈知道吗？你要不要吧？全国粮票。你拿出我看看。给我多少钱？全国粮票你卖啊？倒卖粮票是犯法，知道不？前几天警察还抓走一个呢，听说判了好几年。哎，这孩子，干嘛呀？我用鸡蛋跟你换。就找你呢！你们家老二啊，让派出所逮走了。啊！慢点！我就是问问你，你跑什么呀？哎，叔叔，这东西真不是我偷的，是我买的，你就让我走吧。走！我告诉你说，你事儿没说明白呢，想走没门！哟，哎呀，赤大妈，您来了。干嘛呢？这大冬天的，跟个孩子这上火。大妈，你认识他？啊，我认识。怎么回事，老二？啊，又惹警察叔叔生气了，是不是？没。大妈，怎么就您来了？他家长呢？叔叔，我就是家长。你是家长？你
什么呀，小金啊，他们家拿事儿的就都在这儿了，有什么事儿就说吧。啊，合着孩子管孩子呀？这哪成啊？这，那这么着吧，大妈，我跟您说，这孩子要学坏。您知道吗，大妈？我早上刚下车，我跟别人打招呼，可他见了我转身就跑。我本打算问他鸡蛋在哪儿买的，可我越喊他，他越跑，跑出二里地去。我追了他二里地，我看他有点做贼心虚的样，你知道吗？不，没做贼。一切仿佛就是昨天。你像天使落在我眼前，还在我心中蔓延，像绚烂的光线，在那一瞬间就注定了永远。岁月如烟飞逝的画面，爱的诺言变得沉甸甸。我相信终有一天你会走到我身边，我要让你绽放最幸福的笑颜。爱就是勇气，就算尝遍所有的悲喜，没有人相信还会有延续。爱就是魔力，只要看着你清澈的眼睛，心就变得透明，又像是第一次相遇。一切仿佛就是昨天，你像天使落在我眼前，我相信终有一天你会走到我身边，我要让你绽放最幸福的笑颜。爱就是勇气，全世界笑我都不在意，没人能代替我只为你伤心。爱就是魔力，为你放弃一切我都愿意，在我的生命里你是